今天是我老公周进30岁生日，我们结婚7年，我为他生过3个孩子，但不幸的是，抱歉，宋女士，孩子没有抢救回来，请您节哀。别的女人都是怀胎10月，而我怀胎7月生下的都是早产儿，出生便夭折，不能给周进一个孩子，我心怀愧疚。今天一早我又查出怀孕了，这次我一定要让孩子平安出生，这个孩子就是我给周进最好的生日礼物，而且他头疼了3年没拿下的百亿地产合同，我替他拿下了。周进，这个礼物满意吗？嫂子，你别误会，我和周进是青梅竹马的异姓好兄弟，15年前我们就约定过，不管以后他娶了谁，都要在他30岁生日这天，把我自己送给他。把你自己送给他？就是给他喽。周进，我出不来。进哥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把危险报出来呀！公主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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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主抱。谢谢你，进哥哥。好了，就下来吧，我老婆还在这儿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给你送你30岁的生日礼物。呀，周进，你老婆对你可真好，这豪庭湾的项目你头疼了3年都没拿下来，她替你拿下来。一个合同而已，怎么能跟你比呢？别让她扫了今晚的雅兴。你先回去吧，今天晚上我们哥几个聚一下，有什么事回去再说。原来在他眼里我这么上不得台面，300亿的合同也比不上一个所谓的青梅竹马异姓兄弟。嫂子，你也别生气，周进也帮你准备了礼物呢。这是我替你挑的内衣，挺合适的，你试试。他说我跟你的身材最像，非要我替你试呢。周进，我系不上这内衣扣子，你进来帮帮我。之前一起泡过温泉，见过他身材，你们尺寸差不多。当时正好在挑礼物，就让他顺便试了一下。哎呀，你坏，怪不得你非要我帮嫂子试内衣呢。原来泡温泉的时候就偷看人家，观察的真仔细。你周进是不是早就把心思花在别人身上了？宋之夜，我跟锦薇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我一直把他当兄弟看，我对他肯定比对你了解。嫂子，薇姐跟靖哥最洁身自好了，你可别误会了。洁身自好？我不来，他们俩是不是早就睡一块了？嫂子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们上次一块玩游戏，我都脱光了，周进都没反应。我们俩是最纯洁的男女朋友关系。宋之夜，同样是女人，你就不能学学锦薇的体贴和善解人意吗？人家都不介意，你有什么好介意的？周进，你是不是早就跟他睡一起了？宋之夜，你不要在这里胡说八道。嫂子，如果我们俩早就睡一起了，那孩子都一箩筐了，还轮到你吗？不过话说回来了，你这么多年也没给周进留一个活的，你作为女人，作为女人，你别太下贱。周进，你看他。宋之夜，锦薇只是说了句实话，你至于这样吗？结婚7年来，你除了生下3个子胎，还为周家做过什么贡献？周进，你别忘了，你现在得到的一切都是怎么来的？周进，
这银行卡里有500万，是 AI 项目的天使投资，你拿去创业吧。之夜，你这么相信我？我周记一定会出人头地，让你过上幸福生活的。是，你之前是帮过我，但是我周记能有今天的成果，都是我靠我自己的努力。没有你那500万，我周记嗨呀，嫂子，你没事吧？周进，你看你也真是的，你以为我们在床上玩游戏呢？使那么大力气。呀，流了这么多血，周进，她是不是又怀孕了？不过看这个样子，孩子应该保不住，你不担心啊？她怀孕了还要乱跑，也不知道珍惜自己身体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真是一个拖累。周姐，快送我去医院！这个孩子不能再流产了。周进，我肚子好疼，我好像吃坏东西了，你能不能送我去医院？肚子疼？微微，你再坚持一下，我马上送你去医院。周姐，我怀的可是你的骨肉啊！自己打120吧。周姐，周进，这个礼物满意吗？就是给他了。谢谢你，靖哥哥。周姐，这7年这样的事情上演了无数次，这一次我不会再原谅你了。喂，小易啊！喂，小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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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喂，小易！得赶紧手术，不然大人和孩子都保不住。病人的紧急连线人一直不接电话，根本没人签字。在的。我担心宋之意有什么事。他能有什么事？无非就是让你早点回家之类的。周进都说了，今天要好好陪我的。好，不接电话，今晚你最大。您好，您拨打的来不及了，病人已经昏迷，再不手术就会有生命危险。喂，请问是宋之意家属吗？宋之意的胎儿没有保住，大人刚做完手术，请你尽快来医院一趟。宋之意啊，宋之意，你以为通过努力就能让周进爱你？殊不知，天生从一开始就是斜向我的。你拼尽全力想在他心里争一个位置，而我生来就在那个位置的中心。昨晚太忙了，没看到电话。你说你都怀孕了，也不知道小心点，还非要去给我庆生，结果闹得大家不欢而散，孩子也跟着遭殃。孩子？我的孩子呢？护士，护士，护士，我的孩子呢？宋女士，孩子没有保住，您这次一定要好好休养，不然以后很难有孩子了。呀，很难有孩子了。周进，那你岂不是要绝后了？这生不了孩子的女人就是个残次品。
老婆，我们有孩子了！我们有孩子了！快放我下来，别伤了孩子！哦，对，可不能伤着孩子。周健，我怀的可是你的骨肉啊！自己打120吧。周静，我们快走吧，卡地亚新品发布会马上就要迟到了。没事儿，他生不了孩子，叫声爸爸，我帮你生。别这样。怎么？我们一直不都这样吗？你还怕有人知道啊？你们够！宋之夜，锦薇只是开个玩笑，你至于这样吗？你也太不懂事了。滚！你们都给我滚！宋之夜，你能不能情绪稳定一点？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跟泼妇有什么区别？结婚7年，你没能给周家留下一个孩子，我父母的脊梁骨都要被人给戳断了，你却不知悔改，还在这里变本加厉。我看就是平时太惯着你了。哎呀，周静，你就让着他点嘛。7年怀4个，一个都没活下来，这要是我呀，估计得撞死在这儿了。看见没有，没事学着点。你要是能有锦薇1半懂事，我就知足了。周静，赶紧走吧，卡地亚新品发布会马上就要开始了。我看上那个限量版手镯，再不走就要被人抢光了。他喜欢生气，就让他慢慢哭吧，别管他了。我腿疼，估计是被你昨晚……得，我抱着你。周健、江景薇，对我做的一切，我会一点一点的讨回来。老爷，大小姐就是在这家医院。给我女儿准备最好的医护团队。我宋振国的女儿，绝不允许有任何闪失。是，老爷。宋先生已经对大小姐进行了全面检查，报告这几天就会出来。宋小姐，你好好休息，这几天的1日3餐我来给您搭配，帮助您恢复身体。好，麻烦你了。爸，你不怪我了？怪你？爸从来没有怪你。周进那个愣头青平白无故的获得那么多的项目，这7年他主要靠我们宋家挣来的那么多钱。爸，原来这么多年你一直在背后默默的帮我。爸，对不起，是我错了，是女儿识人不清，害得您替我操心。夏依，这可是江城最大的天外天投资酒店，爸爸投资的。这样的设计风格你喜欢吗？爸，你可算是一改往日的古板风格了。哟，能得到我女儿的肯定。哟。哎呀，听说这可是江城首富开的7星级酒店，的确豪华。还是我靖哥牌面啊！听说这餐厅要提前1个月预约，我靖哥一个电话就搞定了。哎呦哟，什么呀，这么闪？哎呦，什么呀什么呀？1000万呢，能不闪吗？哇，1000万！哎呦，又是靖哥送你的？这周进出手可真够大方的。是大方，大方到我住院的时候连护工都舍不得请，说他自己照顾。结果我一个人躺在病床的时候，他就待了一会儿，就销声匿迹。关键时候电话
每次都打不通。要不是你当年给他500万的投资，他能有今天吗？哎呦，还是微微细心，我替你嫂子谢谢你。这是什么？一模一样的手链，只不过是 A 货，让周进送给家里那位，安抚一下黄脸婆。好，我靖哥对薇姐真好，每天都送不一样的礼物。这人心换人心，他周进对我有情，我江景薇对他也不赖。哼，我也有礼物。周进，你不是说你最近老是失眠，只有闻着我的味道才能睡着吗？哦，哎呀，特意用我的内衣给你做的。哎呀，来，我给你戴上。哇哦！竟敢这样欺负我宋振国的女儿，这周进是活腻了。我自己的仇，我自己报。这里的摄像头带录音功能吧？小易，你放心，他们说的话、做的事，摄像头全部都能够记下来。哇哦！哇哦！哇哦！吃饭之前先玩个游戏吧。哎，好啊，那我们玩真心话大冒险怎么样？好，就玩这个。哎呦！哎，靖哥，真心话大冒险，我选真心话。哎呀，那周进，你这辈子最大的遗憾是什么？最大的遗憾，当年太怂，没敢给自己心爱的人表白，以至于娶了别人。这真是天大的笑话！吃我宋家的饭，砸我宋家的碗，小易，你能忍得了吗？我倒还想听听，他还做了什么没底线的事情。到我了。哦，我选真心话。我最感动的事就是周进承诺我，他只想养我生的孩子，别人的就算生下来，也只能因为早产夭折。这么劲爆，靖哥，你不想要孩子直接避孕不就得了吗？搞那么复杂干嘛？我爸妈那边不好交代，晚上先拖着。哦，那几个，你是怎么做到他的孩子一生下来就夭折的？不过就是拜托了一下西点师傅，往糕点里面加了点佐料，她每次怀孕都吃，怎么可能生得下活的呢？来，喝酒啊！喝酒，来，喝酒，干杯！哎呀，哎，孩子，我的孩子，是他，周进害死了我的孩子。这可是他的亲生骨肉啊！糕点，那是周进为数不多的体贴，竟是害死我孩子的毒药。
老婆，我给你带了你爱吃的糕点。啊，好吃吗？老公，你也吃一个。哦，这糕点是专门给你买的，我就不吃了。抱歉，宋女士，孩子没有抢救回来。宋之意，你能不能情绪稳定一点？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跟泼妇有什么区别？结婚7年，你没能给周家留下一个孩子，我父母的脊梁骨都要被人给戳断了。好一个贼喊捉贼！4个孩子，竟然都死在他们亲生父亲手里。宋总好，将我是江城首富千金的消息放出去。是宋总。通知各路媒体，我会将我全部股份转移给我的丈夫周进，并邀请他们一起参加我的股份转移大会，时间另行通知。好的，宋总，马上去办。周进，你这么讨厌宋之意，还不和他离婚啊？他为了我跪在门前求着人家签合同，我离婚了，还有哪个傻瓜愿意这样全心全意的对我？那你这么长时间不碰他，你就不怕他承受不住跟你离婚？离婚？他没有工作，还跟家里闹翻了，没有我，连自己生活都是问题，他哪来的胆子离婚？周进，新闻上说宋之意是首富，宋氏唯一的千金，而且即将继承100亿家产，还要召开股份转移大会，把他名下所有的资产都转移给你。你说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这是官媒转发的，一定属实。我去，还真是！周进，你发达了呀！我就说嘛，这老婆呀，一定要冷处理。你看，我才几天不理他，他就着急呀、害怕呀，迫不及待的想把钱都给我，跪求原谅。哎呦，周进，这股份要是真转让给你了，那你可就是江城首富了呀！那是，到时候江城1号别墅啊，你一套，你一套，你们3个人1人1套。好，再给你买一架私人飞机，有钱。来，让我们敬未来的江城首富一杯。先生，您今晚消费满10万，我们酒店送您1晚情侣套房，请在限定日期使用。那好吧，那就恭敬不如从命。鱼儿就要上钩了，好戏要开场了。真没想到啊，这周进的媳妇儿竟然是首富千金！哎呀，周进妈，你可要享福了！哎呀，那是我们周进有本事，首富千金怎么了？还不是要上杆子把自己的股份都给我儿子？来我们周家7年，没有留下一个孩子，要不是看在首富千金的面子上，我非让周进休了他。哎呦！之意啊，你居然是首富千金，你怎么没告诉妈呢？我们要知道你是首富千金，那还会……真是丧门星，这都第3个了，又没留住。哼，我们周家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啊！
你说我儿子公司开那么大，摊上你这么一个，哎，也不会对我百般羞辱，对吗？宋千金，我想你愿意把你名下的所有资产都送给你丈夫，想必他一定很爱你，对你很好吧？我们猜的没错，要是不好，宋千金怎么可能将3个亿白白送出？我现在就让大家看看，我的老公周进对我到底有多好。大家请看，这就是我的好老公周进。周进怎么？我去，这也太劲爆了吧！哎，快拍下来，快拍下来啊！这可是大新闻啊！新闻标题我都想好了，就叫“首富千金赠老公股份之日，撞见老公偷情”，明天肯定能上热搜。你们干什么？不要再拍了，别拍了，走开啊！别拍了！不要拍了，不要拍了，别拍了，别拍了！求你们别拍了，别拍了，求你们别拍了！周进、江警卫，你们还真是没让我失望，精彩，太精彩了！老婆，昨晚我喝多了，不知道怎么就……啊！不过你要相信我，我跟景薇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用喝醉做挡箭牌，也太老套了吧！出轨就出轨了，还不承认，这是既恶心又虚伪。你这宋千金对他痴心一片，要把所有股份都给他，在这个节骨眼上都忍不了。你说他平时都怎么欺负宋千金的？你们胡说什么呢？我跟景薇就是哥们儿，这我老婆都是知道的。今天这件事就是误会。误会？哼！周进，这可真是个天大的误会啊！是啊，嫂子，静哥和薇姐平时最洁身自好，昨晚确实是酒精作用。是啊，嫂子，昨晚兄弟几个喝得兴起，一时忘了分寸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就原谅静哥这一次吧。是啊，老婆，这我跟兄弟们都跟你道过歉了，你也别揪着不放。今天这事儿就算过去了，谁还没个犯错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周进，这宋之义对你可真是一片痴心。你说你做了那么多荒唐事儿，他居然还全心全意的对你。我承认，之前有很多事情是我做的不对，但是我就那么稍微一道歉，这宋之义就立刻原谅我了。你说这是因为什么？说明我们靖哥还是魅力大呀！这宋之义根本离不开我们靖哥，真是。宋之义，就算你抓包了又如何？我稍微一哄，你就和过去一样对我言听计从。就是啊，嫂子，反正吃亏的是我，又不是周进。你男人占便宜了，你应该高兴才是。我应该高兴？照你的意思是，我还得给你们开一瓶香槟庆祝一下吗？那倒不是。宋之义，你干嘛？宋之义，你干什么？你有气冲着我来，你干嘛打警卫啊？你问问在座的各位，他江警卫到底该不该打？打得好，这女的真是犯贱，气得我牙痒痒。从来没见过这么厚颜无耻的女人，真的是让人三观正色了一地。你就是喝多了跟兄弟上个床嘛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瞧你们一个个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做错事情没有一点愧疚感，还在这里大言不惭，这真是我见过最不要脸的女人。你们一个个给我闭嘴！我又不是故意的，搞得我像故意破坏人家感情似的。你这一看就是惯犯，就这你还在这嘴硬，你真是无药可救。你懂什么？人家夫妻床头吵架传闻好，我嫂子都没说什么，你在那嚷嚷什么？
好了，老婆，这歉我也道了，人你也打了，这气你也该消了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你老公，你总不能让我在这儿下不来台吧？那既然没事了，这股份转让，我看你今天操办的也挺隆重的。我准备好了，现在可以开始了。是啊，之意，你看这么多人来见证，那就现在开始。对，这宋千金也太……这男的都这样对他了，他还要把股权转让给他？我们刚刚还给他打抱不平，这宋千金太没脑子了，真是让人大无语。我就说嘛，只要我稍微一道歉，这宋之意就会屁颠屁颠的把所有事情都会给我办好。哼，还得是你。到时候什么私人飞机啊、火箭啊、游轮啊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感谢大家来见证，这份协议我不签了。哎呀，之意啊，这协议怎么能说不签就不签呢？你赶快给你助理打电话，让他再送一份新的过来。是啊，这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你一个千金大小姐总不会出尔反尔吧？哼，宋之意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看就是平时太惯着你了，让你得寸进尺。我得寸进尺？周静，这些年你利用我对你的宽恕，像个跳梁小丑一样，反复挑战我的底线。你觉得我还会原谅你吗？之意，你听妈说，都是江景威这狐狸精勾引了周静。江景威他从小名声就不好，上学期间就有各种豪车接送，周静一定是被他迷惑了。妈，你胡说什么呢？豪车接送，那是景威有魅力，追他的人多。你儿子那时候穷，配不上他。哎呀，你赶紧走吧，别在这添乱了。你赶紧给我跪下！之意，这么好的媳妇儿你不珍惜，跟这个下三滥的女人在这里丢人现眼。阿姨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你不是一直嫌弃宋之意的肚子不争气，等着我跟你生大胖孙子呢吗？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放着好好的首富千金不要，我让你给我生孙子，你是个什么东西啊你？好了，别吵了。之意，我知道你还在为我和景威的事情生气，但是我向你保证，除了这一次，以前从来没有逾越过。从来没有逾越过？对，从来没有。我们之间只是哥们儿。周静，这个礼物满意吗？就是给他喽。周静，我出不来。谢谢你，静哥哥。我腿疼，估计是被你昨晚……得，我抱你。周静，你知道吗？我每次听到这个词，我都觉得无比恶心。之意，我跟景威真的只是哥们儿。哥们儿？不是，谁会跟哥们儿上床？这借着哥们儿的名义偷情，你俩可真会玩。哎，我要是这男的，就跪下来求饶，还在这嘴硬，真是侮辱我们的智商。对，是我的错。你们打我、骂我都可以，男子汉大丈夫受点委屈没什么。可我警告你们，别空口污蔑景威。这件事情是我没有把握好分寸，跟景威没有关系，他是无辜的。他无辜？他江景威无辜？我从来就没有见过全世界比他还下贱的女人。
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不可理喻？你之前的宽容、大度都去哪儿了？你想知道答案吗？好，现在我就告诉大家，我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周进，你不是说你最近老是失眠，只有闻着我的味道才能睡着吗？特意用我的内衣给你做的。来，我给你戴上。我去，这女的也太下贱了，哪个男的能招得住啊？真是太恶心了。都这样了还在狡辩，说着你的无辜，呸呸呸，真是恶心死人不偿命。宋之一，你竟然敢派人跟踪我，这么没有底线的事情你都干得出来，我真是太小看你了。下贱的人不应该是你吗，周进？这种事情，这些画面，这些年都发生了无数次。周进，这些珍珠你还记得吗？这是当时你向我求婚的时候，你送我的那条项链，一共99颗珍珠。你说，老婆，我现在还买不起太昂贵的项链，这是我全部的真心。这条项链是我亲手一颗一颗穿进去的，一共99颗，代表我们的爱情长长久久。后来，你每伤害我一次，我就从项链上取下一颗珍珠，放进这个瓶子。之意，我跟锦薇是好哥们儿，他今天正好路过这儿，就上来聊聊天，聊的都是小时候的事情，没有其他的。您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暂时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周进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老板娘，周总刚刚出去了。对了，和江小姐一起走的，你可以打电话问问江小姐。如今，这个瓶子里装满了99颗珍珠，这就代表着你对我伤害了99次。这一次，我不会再原谅你。周进，我们离婚吧。宋之一，这么点大的事情，就要记上一笔跟我离婚？谁家过日子没有个你长我短的？你就非要这么上纲上线吗？杰哥，我查了，这一切都是宋之一安排的，记者和宾客是他请的，还有这个酒店也是他租的，我们被租局了。至于首富千金这个身份，恐怕也是假的。假的？好啊，宋之一，你可真是厉害。你自导自演了这么一出好戏，不就是想让人羞辱周进？你可真是他的好老婆，而且你也根本就不是什么首富千金，你就是一个生不出孩子的残次品。是啊，
首富千金只是他一念之词，在场的所有人没有一个人能为他证明啊！她当然不是首富千金，首富千金会嫁给当年一无是处的周进，首富千金会在周家受7年的窝囊气。宋之意，你别不要脸了，我看你就是孩子失去太多，得了失心疯吧。宋之意，你又打我！宋之意，你动不动就打人，这个臭毛病能不能改改？像个神经病一样。锦薇就不像你一样粗鲁。既然你那么喜欢江锦薇，那我今天就成全你，这份离婚协议你就签了吧。好，宋之意，我给过你机会，是你非要离婚的。以后要是后悔了，休想再来找我。既然他不是首富千金，还当着这么多人羞辱我儿子，那就没有必要再挽留他了。之意呀，这周进做的再不对，你也不能打他呀。他好歹是个公司老板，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打他，让他面子上怎么过得去？你说你是首富千金，你对我们态度不好，我们忍忍也就算了。但是你现在啥也不是，你还跋扈，这样打人，你这就有点过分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宋女士难道真的是被渣男伤得太深，出现精神分裂，以为自己是首富千金了？我家儿媳妇身无保护都不敢这么欺负，这宋之意要真是首富千金，还能被周进欺负成这样，看来这宋之意的首富千金身份确实轻浮。竟敢质疑我女儿的身份，走去教育那些混账东西。宋之意，你别以为你化个妆租个高档礼服就能在这冒充首富千金，你充其量就是一个家境贫寒、父母都拿不出手的穷酸货，在这装什么装？我家境贫寒，不然呢？跟我结婚的时候，家里面一个人都没有过来，不就是住在乡下，车费太贵，没钱过来吗？我当初为了周进，不管不顾的与家人闹掰。周进，谢谢你，让我明白自己早就活成一个笑话。既然离婚协议已经签了，希望你不要后悔。看在你给我生孩子的份上，今天你精神出了问题，我也不能坐视不管。陈强，你们几个带着嫂子去精神病医院。好的，靖哥。精神病院？周进，你也太无法无天了。嫂子，这也是为你好，有病就早点治，不然越拖越严重的是。现场这么多监控和摄像头，你们还敢这么乱来，还真是胆大包天啊！坐稳！你个丧巴，还敢打我！看我今天不打死！我看今天谁敢动我女儿一根指头！谁敢动我女儿？爸，你来了！招生哪来的糟老头子？我说宋之意，你演戏演全套啊，还给自己租了个爹来撑场面。按你说的，这就是你的首富爸爸吧？他真的是江城首富吗？怎么可能？宋之意和周进结婚的时候，他父母因为太寒酸都没敢露面，怕惹人笑话。这老头子，要不然就是请的演员，要不然就是宋之意的干爹。干爹？我就说宋之意怎么突然舍得放弃周进这个靠山了？原来是找到了新的姘头。宋之意，你今天还敢在这里贼喊捉贼？原来全场最不要脸的就是你啊，宋之意！宋之意真的是在外面有人，然后设计陷害我儿子。那可不是。小易，你这几年就是和这些泼皮无赖打交道的。原来你就是宋之意在外面养的奸夫啊！原来我这么多年辛辛苦苦赚的钱都花在你身上了。周进，你害我女儿7年，还敢出言不逊，侮辱我女儿，你找死！宋之意，我不管他是谁，赶紧给我放开，要不然我跟你没完！周进，我女儿当初不顾我和他妈的反对，执意嫁给你这个穷小子，给你创业启动资金，为你争取300亿的项目，你就这样对待他吗？你到底是谁？
他真的是江城首富。哎，看我老板刚给我发的江城首富的照片，确实是江城首富本人。各位都是我宋氏集团邀请过来的，我的身份怎么可能作假？而且现在网络这么发达，一查便知。你不是说他的身份是假的吗？靖哥，我说的是恐怕是假的。你，之一，那这股份几千亿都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我让你离婚，我让你签字，几千亿就这样没了，你这个不知深浅的东西啊！之一啊，刚才是周静他太冲动了，都是他不对，妈替他向你道歉。道歉？这种廉价的东西我不需要，况且你们的每一句忏悔，都是看在我宋氏集团的资产份上，鳄鱼的眼泪我不需要。阿姨，看到没？你再怎么祈求人家，人家也不会给你1分钱。他宋之义今天安排的这一切，就是等着看我们笑话。这样看来，今天的股份转移大会就是个幌子。既然这样，也没必要再讨好他了。等豪庭湾项目做好，不但可以大赚一笔，我周静的名声也会因此大噪。套上我整个安城的项目，还这对等的和我合作。宋之义，你是首富千金又如何？我周静不靠你，一样可以把生意做得风生水起。既然离婚协议已经签了，那你我之间的恩怨也就两清了。从此以后，休想再来羞辱我。两清？恐怕没那么容易。宋氏集团已经撤销了所有对周静的资助，他现在手上的所有项目，马上就会终止和他的合作。以后任何一家和周静合作的公司，都不得参与宋氏集团的任何项目。宋千千，你放心，周静已经被我们公司纳入黑名单，我们永远不会跟这种人合作。就是，我们永远都不会和这种丧尽天良的人合作。就是，宋之业，你也太自大了。我手里的项目公司老板都是我哥们儿，就凭你一句话，就想让他们撤销跟我的合作？我告诉你，我现在手里的项目不仅运转正常，而且豪庭湾300亿的项目马上就要启动了，到时候我周进也会一跃成为江城响当当的人物。就是，你把我靖哥这几年做的功劳全归功于你们宋家，也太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刚刚表示跟宋氏集团合作的，都把名字给我记下来，以后我靖哥的项目，你们一个也别想参与。这豪庭湾300亿的项目都能被拿下，看来这周进还是有点实力。现在想和周静合作还来得及，有需要的可以来我这里登记，今后有什么好的项目，我们可以考虑分你们一杯羹。哼，就算有实力，我们也不会跟这种道德败坏的人合作的。就是。那个周总，我刚刚一直没有表态，我一看您啊，就是气质非凡。您看，看来还是你会掩饰英雄。喂，周总，是豪庭湾项目的事儿。豪庭湾项目的事？稍等，我就说吧，我没有骗人，我手里项目不仅正常运转，而且豪庭湾的项目明天就要开启了。你继续。豪庭湾项目停止了和我们的合作。什么？还有，我们现在合作的所有公司打来电话要停止和我们合作。周总，公司乱成一锅粥了，部分同事已经提交离职申请了。什么情况？完了，全完了，公司完了。宋之业，你这下满意了？当初为了可怜你的自尊心，我隐瞒身份，骗你说是天使投资，而我爸爸一直默默在你背后尽心尽力的资助你。周进，你不过是宋氏集团资助的一条可怜的蛀虫而已。宋之业，你我夫妻一场，你怎么这么恶毒？难道就非要对我赶尽杀绝吗？我恶毒？婚内出轨的是你，害我流产，差点没命的也是你，下毒害死我3个孩子的还是你。如今竟成了我恶毒。孩子是被自己亲生父亲毒死的。苏之业，你在胡说什么？
明明孩子在没有出生的时候就已经夭折了，我怎么会下毒害死他们？我可是孩子的亲生父亲，你不要在这里胡说八道。是不是？我们一看便知。宋之夜，孩子，是你肚子不争气，生一个死一个，还怪上我来了。不就是当时你怀孕的时候，我没有照顾你吗？但是你生孩子个个夭折这件事，只赖你自己。赖我自己？可不是嘛！你问问在场的各位，有哪个男的能忍受自己的老婆生3个孩子没一个活的？周进是有问题，难道你就没有吗？你还不是因为你年轻的时候玩得太花，把自己身体玩坏了，才导致孩子一出生就夭折的。怪不得周进到现在连一个孩子都没有，原来都是你年轻时候做的孽啊！这可不能就这么算了，首富千金也是要讲道理的。你害得我们周家无后，宋之意，你得赔钱，赔我们精神损失费。赔钱？你们怎么好意思说出口的？是，宋千金连生3胎都是死胎，这怕是真的是自己身体原因啊。怎么不是？她前不久刚怀的第4个孩子也莫名其妙的流掉了，就是你自己身体的原因。宋之意，你就是个破鞋！我金哥当年也是识人不清，才上了你的当。你有钱有什么用？生不了孩子，还是没人要你。你们可真会颠倒黑白。真相到底怎么样？你们几个自己心里清楚。什么真相？能有什么真相？宋之意，你不要在这里自欺欺人了。你今天邀请这么多人过来，不就是为了羞辱我吗？没想到聪明反被聪明误，搬起石头砸起自己脚了。周进，你真是太恬不知耻了。现在我就让大家看看你们到底有多恶毒。周进承诺我，这他只想养我生的孩子，别人的就算生出来，也会因为早产而流产。啊？这么劲爆？金哥，你不想要孩子的话，直接避孕不就得了吗？搞这么复杂干嘛？我爸妈那边不好交代，晚上先拖着。那金哥，你是怎么做到把孩子一生下来就夭折的？我去，不过就是拜托一个做西点的师傅，往糕点里面加点佐料，他每次怀孕都吃，怎么可能生出来活的呢？这也太恶毒了吧！这可是自己的亲生骨肉，这周进怎么下得去手啊？这也太毁三观了吧！怎么会有人这么坏啊？我们周家没有你这种畜生儿子！你居然害自己的亲生骨肉，你还是人吗？你这个贱人，给我引我儿子，毒害我孙子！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！哎呀，看得我真气死了！这个毒妇和毒夫还有脸把脏水泼到宋千金身上，都不敢想当初宋千金失去孩子后，还要被这些贱人怪罪，她是怎么挺过来的？之意啊，一切都是妈错怪你了，妈向你道歉。妈没想到这个毒妇居然这么狠毒，会对孩子下手。你赶快给我跪下，向我儿媳道歉！啊！你闹够了没有？你这个畜生，到现在还护着这个贱人！还有你们几个狐朋狗友沆瀣一气，我今天要不收拾你们一下子，难解我心头之恨！爸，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们还知道这是法治社会啊？法治社会杀人也是要偿命的。周进，这就是你的报应。宋千金，这样的人就应该报警把他们抓起来，送他们去吃牢饭。是啊，宋千金，就该让他牢底坐穿。就是牢底坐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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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牢底坐穿。宋之意，我们当时只是口嗨，什么高级私厨下毒，那都是我们说的玩笑话。你的孩子命薄该死，跟我们没有任何关系。当时接生的大夫早就被周进收买了，尸体也被处理掉了，你就算报警也找不到我的头上。对，大夫都说了，孩子在你肚子里的时候就已经夭折了，这只能怪你自己身体的原因，也怪不了别人。我们如果真的下毒，为什么他宋之意没事，
偏偏孩子中毒了。这毒可在他的身上，他为什么好端端的站在这儿？他不应该也有事儿吗？这难道真的是宋千金身体的原因？事实就摆在眼前，肯定是他宋之义的原因。也就是因为他一直没给周进生出个孩子，我作为兄弟才上前安慰的。要怪就怪宋之义。我看就是你们嘴硬，真是丧尽天良。丧尽天良是你们宋家。结婚7年来，宋之义没有给我们周家生下一个孩子，如今又害得我公司快要破产。宋之义，你没有顾及一丝夫妻情分，你可真是蛇蝎心肠啊！事到如今，你们还在狡辩，我看你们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宋姐姐，那还有什么其他的证据吗？证据，我还正在派人去查。周进、江锦薇，等真相大白那日，我要让你们2个以死给我的3个孩子谢罪。也就是说，你目前没有证据，现在可是法治社会，如果你没有证据的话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你给我站住！爸，让他们走吧，现在还没到清算的时候。听我女儿的，让你们走吧。我们周家的人都被你丢完了，出去以后别说你是我儿子。周进，等过一段，我带你去见一个神秘大佬，他一定可以帮你东山再起的。薇薇，还是你好。等以后，我一定会让你过上好生活的。真好。小易啊，怎么没多睡会儿啊？爸，我已经睡了10几个小时了，这已经是我这几年睡得最安稳的一觉了。那好，那好，都进来吧。啊？先给大小姐做个 SPA， 然后再把当季的奢侈给大小姐试一试。爸，这么夸张吗？我宋振国的女儿应该拥有世上最好的一切。爸，先放松放松。这才是我宋振国女儿该有的样子。爸，我看自己都觉得有点不像我了。小易，你忘了，你一直是那么明媚，风采照人。爸，时间太久了，我真的都快忘记了。小易，不要灰心，爸当年被枪指着头都没有怂一下。你身为我宋振国的女儿，将来要接管我宋氏集团，对自己要有信心。爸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振作起来的。这才是我宋振国女儿该有的样子。走，爸带你去见个人。啊？宋叔叔，小易，你来了。江一帆，小易，这么多年没见，你和记忆中的样子没有变化。记忆中的样子，那个时候才16岁，现在我已经老了。哪有？你现在变得比原来更加成熟有魅力了。哎，我早上吃坏肚子了。一帆，你的卫生间在哪？叔叔，卫生间出门左转就是，需不需要帮您叫个医生？不用不用。哎，我爸的演技还是那么拙劣。宋叔叔还是和原来一样幽默。我们边做边聊。
你什么时候回国的？怎么也不说一声？3个月前，我回国之后就直接去了你们家，可宋叔叔说你已经结婚了。高2那年，我父母离婚，我妈一气之下带我去了国外，切断了和国内的所有联系，直到3个月前，我妈心结打开，我才能回国。可是没想到，回国之后，你都已经结婚了。这些年你过得还好吧？还好，我从哈佛商学院毕业之后，就去了美国艾斯顿投行工作，带着100多人的团队，每天睁开眼就是投入到工作当中，日子过得还算充实。美国艾斯顿投行？那可是100万分之一概率才能进去的公司呢。你还在里面做高管。江一帆，你现在还真是让我望其项背。可是这些和某人比起来，都显得微不足道。小易，你还记得我出国前跟你说过的话吗？小易，这次年级第一是你还是一凡呢？爸，这次年级第一又是江一帆，这小子不知道怎么突然开窍了，已经连续2次超过我的第一了。江一帆，下次我一定要超过你。小易，以后就没人跟你抢第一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小易，我马上就要出国了。这怎么这么突然啊？小易，你一定要等我回来。那时候我还小，谁会当真？小易，这些年我都是靠着那个信念才支撑到现在。你不知道，我刚到国外的时候有多难受。我妈把她婚姻失败的痛苦全部施加在我身上，压得我每天都喘不过来气。一帆，你辛苦了，但是我刚离婚，我还不想太快。小易，我尊重你，反正也等了10几年，也不急这一时。小易，我一定会实现当初的诺言。干爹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周进。坐。我说让他坐。怎么，有问题？顾老板，我听说你这里有很多项目，我们可以合作一下。合作？你拿什么跟我合作？之前你背靠着宋振国这座大山，才挣那么点小钱儿，如今你跟他女儿离婚了，公司都快要破产了，你说跟我合作？我看你是想继续找一个可以吸血的吧？干爹，你就帮帮周进这一次。既然你都说出来了，那我就帮他一次。多谢干爹。你看看这个项目能不能完成？项目完成验收后，甲方支付乙方费用10%，余款10年内付清。你这分明是让我贴钱做项目，10年的时间，变动那么大，余款还能要回来吗？你倒不如直接来说，让我白给你做这个项目。那你以为天下有免费的午餐？你不先给我表一下忠心，后面的项目我怎么交给你来做？这个项目需要我垫资200万，我的公司马上就要破产了。你的房子还值一点钱，先抵押用吧。顾老板，你看清楚了，
你这利息，比市面上还要高出5个点。那你以为你现在的状况，还有哪个银行敢给你放款？周进，顾老板身价几百亿，只要他肯带你，到时候能做上几个豪庭湾那种项目，你的收入就能翻几万倍。这条件现在看起来是苛刻了点，但是你想啊，你如果不跟着顾老板做，现在就只剩下破产了。可是，你不是还说要送我私人飞机吗？这点魄力都没有，还怎么……好，我签。好，走，兄弟，哥今晚带你去江城最豪华的酒店庆祝一下，我们合作顺利。宋总，本月营收超额15%，宴会板块创收领跑，数据报表已归档。同步财务去做盈利分析，重点复盘高毛利品类，固化优势打法。是。宋总好敬业呀，都这个点了还没下班。我爸还想早点退休呢，我得赶紧把之前落下的功课给补上。忙完没？一起吃点。来我这儿还需要自己带饭，不相信我厨师的厨艺？厨师做的，想必宋大小姐已经吃腻了。我亲手做的可不一样，我的独家调料，你的厨师可没有。独家佐料，听起来就很不一般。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哇，还真是不一般呢！快说说，你都加了些什么神秘佐料啊？那我就给宋大小姐郑重的介绍一下。这个菜呢，加了我的真心；这个呢，加了我的诚心；这个，加了我的爱心。先生，你还没有买单。不是说他请客吗？这人都醉成这样了，你先付了吧，回头再说。您这边消费一共148700。多少？这么多，他也太能喝了吧！我们以前一晚上4、50万也没见你心疼一下。周进，我说你也改改你现在这身穷酸气，你越小气，那些发大财的机会离你越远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您这张信用卡余额不够，您还有其他卡吗？请问，你能不能……我说周进，我这辛辛苦苦帮你打通人脉，你这请客吃饭也要我花钱？继续。我这里还有几张信用卡，每张应该还能刷出来3万，刷吧。快吃吧，吃完我送你回家。宋之义，我说怎么着急离婚，原来是找到接盘的了。哎，宋之义顶多算一个生不了孩子的二手，你可要擦亮眼睛，别上当受骗了。我猜，这位就是前夫哥。你好，前夫哥，我叫江一帆，是小易的青梅竹马。我们两个从小一起长大，而且门当户对。也就是后来我出国了，才让你有了可乘之机。不过，我现在回来了，我会好好守护小易，不再让他受一点伤害。这宋之义就是个生不出孩子的废物女人，你可别被骗了。那关你屁事！小易，我们走。
让你见笑了。小易，你现在需要做的事情就是每天开开心心的。想一想，明天要吃什么，我给你做。你每天这么忙，还是算了吧。你可不能剥夺我每天享受生活的权利啊！啊！给你做饭，看你大口大口的吃着，就是我一天当中最享受的时刻。哎，请问是周进吗？我是，找我什么事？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好心请你们吃饭，怎么被打成这个样子了？干爹，我们昨晚在酒店碰到了周进的前妻，他一定是看周进找到了你这么好的靠山，心里不服气，所以才找人打我们。首富千金会不服气我？这江锦薇真当我白痴啊！再给你们两个一次机会，说到底是不是因为你们说错了什么话，才惹出来这种事端？没有，干爹。说，到底有没有？干爹，顾老板，昨天让您无辜受了伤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向您道歉，求您放过锦薇。当初答应江锦薇这个贱人，就是想敲诈周进一笔，项目还没开始干，现在还不是收拾他的时候。既然我们两个现在是合作关系，那你就不要出去给我惹事儿。项目明天开工，不要再给我出乱子了。是，我们知道了。干爹，周进这房子还不错吧？市中心楼王的位置，凑合吧。干爹，这周进马上就要回来了，我们还是走吧。怕什么？这房子周进已经抵押给我了。江锦薇，你不是在工地吗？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你怎么可以和他？他不是你干爹吗？你怎么可以背着我乱搞？周进，你误会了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不是我想的那样，你们两个都睡在一起了，还想狡辩？江锦薇，我为你放弃了一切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周进，我们不是故意的，刚刚喝多了。周进，你凭什么打我？你说你为了我放弃一切，明明是人家宋之意不要你了，抽掉你所有资源，把你踢出局。一直是我一直好心帮你拉关系找人脉，如果不这样做，你周进公司早就破产了。哎，我说你们不是好哥们儿吗？这哥们儿跟谁睡觉，你管得着吗？这是我的房子，周进，这房子你早就抵押给我了，这房子现在是老子的。至于老子在这房子里边干什么，和你也没什么关系。顾老板，头儿了。老婆，我回来了。老公，午饭做好了，赶紧去洗手吧。老婆，我们有孩子了。我们有孩子了。快放我下来，别伤着孩子。哦，对，可不能伤着孩子。小一，你看一下这个项目。丽景湾，
这可是1000亿级别的项目。小姨，这个项目我想和你一起做。一起？你以后也是要接管宋氏集团的，单酒店的项目对你来说历练可不够，只有做这种1000亿级别的大项目，才能锻炼你整体的布局和管理能力。可是我从来都没做过。我可听宋叔叔说了，豪庭湾的项目方案就是你做的，你有做大项目的能力，你放心，我带你一起做，没问题的。那我努力不辜负你的期望了。给你买车、买表、买房。进。周进，今天有好消息要告诉你。听说江氏集团丽景湾的项目马上要动工了，我大哥说了，到时候会分包给我几百个小目标，这可是1000亿级别的大项目。周进，你有没有兴趣？周进，我说的没错吧？你要想快速翻身，还得靠我干爹。1000亿级别的项目，顾老板，我有兴趣。要不是我没有做地产项目的经验，还轮得着叫你？等项目完工，老子就一脚把你踢开。回去好好研究研究，尽快给我出个方案。下周1，我带你去参加江氏集团的招标大会。我周进翻身的机会终于来了。小易，还在工作呀？吃点东西，一会儿再看。等一下，我先把资料看完。哎，吃完再看，耽搁不了多久。可以啊，小易，你提出这个修改方案，我都没有想到。特别是这个节能减排，还能增加用户的体验感。明天我就将这些方案上会。这只是初步修改的资料，等我完善后你再提吧。好，没问题。先吃饭，我们一会儿一起探讨。好。小姨，我觉得你最近变化挺大的。哪里不一样了？眼神，记忆中的样子，那个时候才16岁，现在我已经老了。我刚回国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的眼神总是闪躲，现在你的眼神里充满了笃定，神采奕奕的。小姨，我希望你能一直这么开心下去。一帆，再给我点时间吧，我还有些事情没有处理完。好，我等你。这些大项目之前都是宋之义做的，本来以为很简单。你怎么来了？不去陪顾老板吗？抽筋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要不是我牺牲自己，在顾老板那里出卖色相，你能拿到这么大的项目吗？我还不是为了我们的未来着想。抽筋，为了你，我什么苦都愿意吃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顾天雄那个老男人，一股子老人味儿。我要不是看中他可以帮助你，我才不愿意这么委屈自己呢。谢谢你了，薇薇。等我项目做完了，好好补偿你。方案做的怎么样了？
还差一点。我看看。周进，你这个项目做的还差那么一点意思。那怎么办？这招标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已经熬了好几个通宵了，结果还是……啊，薇薇，你有什么好一点的办法吗？宋之义之前做的豪庭湾项目的合同不是通过了吗？这2个地方都是做开发用的，项目应该大同小异。你把那个合同改递交上去不就行了吗？哦，对啊，薇薇，还得是你。做得不错。周进，下周跟我一起去，一把拿下这个分包项目。好的，顾老板。知音，你提的项目全票通过了。下周招标会你和我一起去，这个项目意义重大，得严格把关，以防一些滥竽充数的企业混进来。好的，我和你一起去。这老江总的儿子回国短短3个多月，就大刀阔斧的开发千亿级别的项目，太厉害了。听说他还不到30岁，不到30岁就有这样的手腕和魄力，此人真的不容小觑呀。周进，你们2个在这儿待着，我去找我大哥。记住，千万不要给我惹什么乱子。干爹，你放心的去吧，这种场合周进之前参加的多了。低调点，要是给老子惹了什么麻烦，让你们2个吃不了兜着走。我们知道了，顾老板。这江氏集团果然不一般，这个会议室都这么气派。周进，听说江氏集团江总是海归，之前在国外就做过很多大项目，一会儿有机会我一定要上前去认识一下。对，我一定要抓住机会，等我攀上江氏这个高枝，就一脚踹了顾天雄那个糟老头子。啊，看谁来了？宋之业，你今天专门带着这个小白脸过来，怎么，你也想分江氏一杯羹啊？周进，你是来参加荔湾项目招标会的？那当然了，周进今天可是受江氏集团的邀请，专程来参加这次招标会的。受江氏集团邀请？宋之义，你真以为离开你们宋氏集团，周进就没活路了？我告诉你，在我的帮助下，周进一样能飞黄腾达。飞黄腾达？那好，我就等着你们飞黄腾达。一凡，我们走。慢着，宋之业，你是不是知道我今天要来，专程带着这个小白脸来恶心我？恶心你？我知道，你现在心里肯定还是放不下我，包了这个小白脸让我吃醋，好让我向你和好求饶是吧？周进，就算他今天向你求饶，你也不要原谅他，毕竟这个贱人之前可是让你在那么多人面前难堪。对，就算他今天给我跪下来磕头，我也不会原谅他。首富千金又如何？不还是被我踩在脚下？周进，你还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，当初真是瞎了眼才看上你这种蠢货。对了，我记得招标会的公司名单里没有你，你们怎么混进来的？宋之业，你也太自大了吧！这里是江氏集团，不是宋氏集团，你还真以为你可以只手遮天？等会儿先让安保查一下，这2个脏东西是怎么混进来的。好，不过小姨，你不觉得这2个人挺有意思的？我还从来没见过这么有趣的人。你开心就好。
宋之夜，我最见不得你这种装腔作势的人。你们宋氏集团明明有那么多项目，为什么就不肯给这个小白脸分一点，还要带到这里来，丢人现眼？我告诉你，今天来到这里，全都是江城有头有脸的企业。待会儿出了什么岔子，别过来求着我，让我给你收拾烂摊子。前夫哥，放心吧，我绝对不会让小易丢脸的。不过倒是你的脸，待会儿怕是保不住了。你，周进，我刚刚去见了我大哥，我大哥拍着胸脯说，没问题，你们就放心吧。听见没有，宋之夜，我周进有的是能力，没有你们宋氏集团，我照样可以混得风生水起。看来江氏集团里也有大蛀虫。谁说不是呢？哎，你们两个小年轻的懂什么？现在做项目就是要靠关系，有关系什么项目拿不下？你要是没关系，就算你再有能力，哎，我跟你们两个白痴在这说什么？赶紧滚蛋！干爹，他就是那天派人打我们的人。什么？就是他们？什么？就是他们？对，就是他。那位就是宋氏集团宋千金？对，就是他。他今天还带着小白脸准备砸我们场子。啊，砸场子？对，就是啊！我看砸场子的人是你吧？你这个小贱蹄子，敢得罪宋千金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顾老板，我刚刚走的时候就告诉你们，不要给我惹事儿。我说你们两个要是能分清大小王，现在至于在我屁股后面讨饭吃吗？真是猪油蒙了心呢，还不赶紧跪下给宋千金道歉！干爹，顾老板，今天是江氏集团的项目招标会，我们要是在这儿闹得太难看了，等会儿恐怕会影响合同吧。你既然知道，还在这里惹是生非，还不赶紧滚出去！既然有人觉得有趣，那就把他们俩留下吧。毕竟，待会儿还要靠他们俩提供乐子呢。宋小姐您好，鄙人顾天雄。刚才他们两个蠢货得罪了您，我已经教训过他们了。一帆，时间到了。看，这就是我大哥。大哥，江总。王经理啊，听说这次招标会，一些招标名单都是内定好了的。怎么会呢，江总？招标会今天才开始。去把那个姓顾的公司资质以及方案给我拿过来，我和宋总再审一遍。江总，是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大哥怎么去请示宋千金旁边那个小白脸呢？干爹，一定是那个小白脸不够格，你大哥却让他们离场的。江总，这个报告不是我之前做的豪庭湾项目的吗？只是修改了几个数据而已。但这两个项目从开发的目的以及规模都不一样，怎么可以套用呢？这个姓顾的公司就是一个皮包公司，之前做过几个几百万的小项目，连过亿的项目都没做过。这次一个项目都是几百万的标的，你们是怎么检查的？你们是怎么把关的？可能是他们检查不仔细，疏忽了。疏忽了？是。王经理，我给过你机会。去，把天雄公司的负责人给我叫过来。
你好，我们江总这边有请。江总，江氏集团的江总是。干爹，这么多公司，江总居然只邀请你过去，看来这事儿板上钉钉了呀。那还不是我方案写得好？你公司再好，没有好的方案，这种大项目你也留下。我等会儿去就好好表现，争取给江总留下一个深刻的好印象。这个公司以前从来没有见，像这种级别的公司老板，哪个我不认识？可能是哪个关系户吧。哎，不是说老江总的儿子最讨厌关系户，怎么？那是他们关系不硬。你们两个跟我一起去，项目书都是你们两个写的，万一江总问起来什么，你们也好跟着回答。大哥，这位是宋千金的朋友，刚才已经打过照面了。这是江氏集团的江总。什么？江总？他怎么可能是江总？他明明是宋军养的小白脸儿。这是哪里来的蠢女人，竟敢在江总面前大呼小叫！顾弟兄，你是怎么办事的？大哥，是我不对，还不赶紧滚出去！王经理，他先不着急，我们现在先说说你的事情。你好，顾老板。听说王经理是你的大哥？江总您好，我不认识。不认识？我还以为你们是朋友呢。本想是熟人，这次招标会就不用那么麻烦了。江总认识，我们认识。我跟王哥之前合作过很多项目了。那这次的方案，江总，方案是我写的。你写的？周进，你抄袭别人的时候能不能动动脑子？这两个项目的性质和用途都不一样，你就修改了几个数据而已。看来你还真是没有什么长进。江总，我错了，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江总。这么没有水准的公司和方案，你递交上来就要换我几百亿的项目，王经理，你真是胆大包天。来人，把他们给我带下去。江总，江总，我错了，江总。大家都知道，我江氏集团一向公平公正，像这种滥竽充数、靠关系进来的，我们是一向严厉打击的。这次招标会，我们一定会严格过审，请大家放心。都是你干的这些蠢事儿！你这个有眼无珠的东西，害我白白失去了这个项目。以后出去别说认识我，你这个蠢货！顾老板，那我之前垫资做的那个项目，说好了先给1/10的。项目验收不成功，你还想问我要钱？我告诉你，1分钱都没有。哦，对了，你还欠我200万，外加利息，记得按时还款，不然利息越滚越大。那个项目明明验收成功的，我自己每天盯着。你盯着，就因为你盯着才出的事儿。你说你能干好什么？首富千金之前那么死心塌地的对你，都能被你给欺负走了。哦，听说他给你生了3个孩子，都被你给毒害死了。你这么恶毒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不放过，你这种人走到现在也是活该。干爹，你等等我！这个银行卡里有500万，是 AI 项目的天使投资，你拿去创业，我来给你送30岁的生日礼物。我们有孩子了！快放我下来！小姐伤掉孩子！哦，周进，我怀的可是你的骨肉啊！
孩子，我的孩子，是他，周进害死了我的孩子。老婆，我错了。喂，金哥，哎，信号不好，我有事，我先挂了啊。500块钱啊，金哥，兄弟，我最近手头紧，真没有啊，金哥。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您稍后再拨。Sorry，妈的，老子有钱的时候，你们一个个前呼后拥。江锦薇，这一切都是你害的。宋女士，关于您3个孩子的案件，我们已经调查清楚了。您说，我准备好了。当时给您接生的医生已经如实交代了，孩子生下来确实是死胎。当时您的前夫周进给过他一笔钱，让他死守这个秘密。但医生当时害怕，也害怕有天我们会找上他，所以将3个孩子的尸体全部埋葬在后山脚下。我们对孩子的尸体进行检查，发现孩子中的是铅毒。铅毒？对，这个铅毒就藏在你孕晚期吃的糕点里。根据您提供的证据，我们对江锦薇的关系网进行展开调查，发现他有个表哥是做西点。后来我们把他带回局里盘问，他表哥胆小，把什么都交代了。现在证据确凿，检方会对周进、江锦薇2人提出公诉。孩子，我的孩子。围棋玩得开心，今天晚上都该喝喝，该玩玩，谁都不许耍赖啊！没问题。喝完呀，养鱼呢？你怎么来了？江锦薇，警察已经找上门来了。关我什么事啊？那些糕点又不是我给宋之意吃的。这不是你出的主意吗？我说什么你都照做，你可真是有病。是，我是有病。听了你的鬼话，毒死我自己3个孩子，逼得之意和我离婚。江锦薇，是你害得我家破人亡。我害得你家破人亡？周进，当初是你自己有2个臭钱，到处嘚瑟，经不住诱惑。就算没有我江锦薇，也会有刘锦薇、张锦薇，你自己管不住自己，关我什么事儿？你周进，你要干什么？江锦薇，你这个贱女人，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害的！周进、江锦薇，你们2个涉嫌故意杀人被逮捕了。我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有做，放开我！从此，王子和公主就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江一帆，现在做胎教也太早了吧？可一点都不早。我们的大女儿，我就是在这个时候给她讲的。她现在才1岁半，你瞧她现在小嘴儿多溜啊！爸爸，我和外公给大公主买了好吃的水果，等会给你带回来呀。